欢迎各位再次收看虎符汽车的变形金刚分享时间，这是我们1917集的节目。我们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个起源系列的周边产品，在烦恼城你可能有机会看到它，它是叫做能量现身科博文，这是一个不可变形的玩具。那这个玩具的主人中荒隐月兄呢，他的习惯就是会给玩具加一些补色啊、勾线这些的啊。那这一次的话呢，他甚至是给玩具的后方的空洞呢加上了补土，所以我要先跟各位提一下啊，如果你看到的买到的玩具呢，可能后面就是整个是空的啊。那由于加了补土的关系呢，所以他的玩具的重量啊是非常沉的。那大家有兴趣的话可以去看一下我的这个好朋友中荒隐月兄的这个 TikTok 上面的话呢，有很多玩具的更新啊，大家可以有兴趣的话绝对可以去了解一下的。那这个玩具标榜呢是这个从 Olympus 到 Artemis Prime 之间的一个转换，那因为我录节目的时候呢，我不小心我忘了把它先变回奥利安了，所以它现在是科博文的状态。好吧，我们还是能拍了啊。好，那我们的话来先看一下它的可动，只有手臂的360度的转动啊是没有问题的。这个我是不是打算水一级，对不对？这个当然不是，我怎么可能做水一级这种事情，我水都水个几十级，对不对？好啦，我们把这个后面的这个头部的话推过去，然后呢头部呢做一个替换，以及呢胸口的这个部件的话呢做一个翻折啊，翻折完翻折过来，哎，不是很好抠啊，然后再扣上。好啦，返老还童，从 OP 变成了 Olympus， 从肩负救世主责任的变成有救世心情、有救世主责任的矿工，好吗？这个我还是要提一下，以电影来说 ，Olympus 或者是 Artemis Prime 是一个塑造上来讲，我觉得是很成功的啊。作为一个赛博坦的底层，但他从来就不认为拯救世界是御天敌一个人的责任，他认为他自己也要尽一份心力。他从头到尾就觉得这个世界上他自己是有一份责任的啊。所以在御天敌的崩溃之后呢，他只是觉得，在拯救世界的路上我少了一个队友，少了一个领导我的人，并不代表这个世界都没救了，好吧。这个呢就是 Olympus 还有这个 D16 啊，这两个人最大的差别，我认为吧，这也是这部电影里头呢我对这两个人喜欢好恶最大的差别。那么简单照顾一下，这个像 D16 呢，他就是一个弱者心态，从头到尾就觉得至少从一开始他就觉得说拯救世界不关我的事啊，我只需要等待救世主御天敌给我带来美好光明的未来就可以了。所以当这个拯救世界的救世主呢，他想象中的救世主崩塌了之后呢，他觉得整个世界都毁了。好，所以我们得到一个，我现在很认真说啊，各位一定要有一个心态，就是这个世界上最后能依靠的真的是只有自己，千万不要把任何事情都完全交给另外一个人啊，绝对会是很危险的事情。在任何事情上面，你都要保有自己独立的那一份的思考能力，或者是抽身的能力啊，或者是独自前行的能力。哎，我听起来好像今天这么正经你不习惯，对不对？因为我不想人家说我水一级，所以我硬要讲出我一些人生小道理给各位了解了啊。那今天的话呢，就给各位分享这一个能量现身的一个科博文。谢谢各位这一集的收看，我水了一级，我们下回再见，拜拜。